那你这个给我称一个。你先，你先，我们喝一个。这个，要不然这个也给我称一个吧。好的，就这样吧。它是价格在50多到80多都是正常的。它是用的特级的罗光梅，它的果在生果的时候就是非常大，果子的级别是不一样的。我们有标价格是50克358元，然后一斤的话它是清香话梅王，这两天卖的最好的也是这个梅子的那种酸甜，然后还带清香。还有我们的制作工艺，就是用的传承的手工工艺，它的秘方就是不外传的那种古法陶制的工艺，加上原材料。